Hello， 大家好，我是 Danny。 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呢，我一定要和大家分享一下我曾经第一次买自住房，以及后来呢我买投资房的那些失败的经验和教训。还是那句话，如果你这辈子呢都没有计划在澳洲买房，那么就当成脱口秀来听，因为很有意思。但如果但凡你有这方面的计划呢，请一定看到最后，因为或许啊会对你有些帮助。一如既往，视频的最后呢有一个有意思的彩蛋等着你。成功的经历啊各不相同，但失败之后的感觉呢却如此的相似。不过呢，失败之后要是认真的总结一下这个经验和教训呢，那么这些经验教训或许呢会对很多朋友有一定的借鉴和参考作用。我是丹尼，欢迎回到我频道丹尼的澳洲笔记，这是一个关于澳洲生活和信息的频道。我先说说啊这个我人生第一次买自住房的这个失败经历啊。当然了，这个是十几年前的事儿。不过这个失败的经验和教训呢，其实是不受时间的限制，仍旧可以用在现在，甚至是以后。这个房子买在哪儿呢？是买在现在的，就是叫 Brimbank。大家知道，这个是目前疫情上最严重的区。但是当时去看的时候呢，这个区感觉环境非常好。那个买房那个地方呢，差不多也就十几年新嘛。然后呢，房子也比较大，土地也比较大，再加呢，房价不是特别贵。而且我最好的朋友呢还住在那边，所以说呢花了40多万就买了这个第一套房子。这房子呢说新不新，说旧不旧，然后有一个特别大的后院，所以说在平时呢可以在院子里踢球啊打球。现在想想那段时光其实也不错，到了周末呢就和朋友这个聚会烧烤呀涮锅，然后一起打游戏玩个通宵什么的。后来想想这个房子虽然买的不是特成功啊，但那段时光却真的是挺值得留恋的。那么住着住着呢，其实我们也就发现一些问题啊。虽说啊这个我的英语没什么问题，我也不用住在华人区里，但是毕竟呢我们是华人文化背景之下这个生长的，再加上又长了一个中国胃，所以说呢在那个纯西人区的这个社区里呢，你不说别的，就吃东西觉得特别不方便。咱都不说这个出去买外卖啊，就是买点这个做菜用的这个中餐的材料都特别费劲，要开车去最近的一个越南人区里的这个亚洲超市去买。那环境我别提了，大家看过很多视频啊，关于我现在住这个区的这个亚洲超市，那真的是高大上。然后再到后来呢，又发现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我们家宝宝出生了，虽然还小吧，但是你要给孩子规划一下，比如说他未来的上学呀，各个活动，这么一规划才发现，这个墨尔本呢，其实很多好的学校，然后包括很多孩子的活动啊，其实都是集中在东南区，就质量比较高，而这边比较多。所以说呢，当时就觉得，哎呀，是不是应该搬一下？就是因为受这个限制，我们的朋友呢，其实最先搬离了西北区，因为当时他们给孩子报的学校嘛，那个学校就是录取孩子了，所以说他们只能就搬回到东南区了。后来我们想了想呢，又考虑一下自己的情况，然后呢，就毅然决然的呢，就下定决心要搬回到东南区。然后当时呢，这房子就卖了，在西北区大概住了两三年，40多万买的房子，卖的时候呢，几乎没怎么涨。但同时呢，我们印象特别深，当时在我们买房的时候呢，可能东南区啊，就是一些华人区附近，这个房价呢并不是比西北区高太多，但是两三年呢在搬回到东南区的之后呢，发现这个房价真的是很多地区啊至少涨了 50%。因此呢，从这个第一套自住房呢，我总结出一些这个教训。首先，因为当时啊确实比较年轻，没有任何这个整体家庭未来的规划，因此呢，如果你现在要去买自己自住的房子的话呢，一定要去结合你自己的家庭做一个规划。你包括孩子的学校啊，包括未来的发展啊，包括你的这种生活环境啊等等，这些呢，你都要提前做好规划。最好的办法呢，就是去每一个你想买房的区域啊，认真的了解一下，甚至呢，可以在那里面短租一段时间住一住，去亲自体验一下这种感觉。那第二个经验和教训我总结出来的呢，就是你一定要去考虑未来你的房产增值。大家都知道，在澳洲其实房产的增值呢都是来自这个土地，但是区和区不同，这个软件设施不同，那么未来增值呢自然就不会相似的。那么你的增值的幅度呢，其实直接决定了你老年生活的幸福程度，而所有的这些增值呢都不用交税，全是落在你自己口袋里的。所以说呢，在你买自住房的时候一定要考虑清自己，要结合自己的实际情况、家庭需求以及未来增值，去选好这个第一套房子。
那么接下来呢，我再说一下我买这个投资房的这个失败教训。这个呢，确实是怎么说呢，挺值得观众借鉴的。因为之前第一次买自住房的时候是没有这个房产经验嘛，那么之后我做了房产中介了，而且呢做得还非常不错，所以很多朋友也纳闷，你这么一个成功的中介怎么会买投资房去失败呢？哎，其实恰恰相反，有的时候呢就是因为工作太忙，或者是呢在这个中介里啊浸淫的时间太久，这个很多思维啊去改变不了。我当时印象特别深，买投资房的时候啊，就是秉着一个原则，一定不去买空中楼阁，就不买公寓，一定要买这个带土地的。因为从我手里经手的合同，很多合同就是卖的特别好的，全是带有土地的自住的房产，真的是价位非常棒。所以说秉着这个原则呢，我就去找带有土地的。那么土地是一方面，另一方面就像我刚才说的 location， 你的地理位置非常重要。于是呢，我就锁定在了这个东南区啊，华人区附近的一些这个周边的区域，这里面房价呢也非常不错，然后呢环境也特别好。那么当时呢就去找到了一栋房子，这个房子啊是 corner block， 就在角上，还有利于开发。这个房子也是不新不旧，两层楼，而且我记得印象特别深啊，当时去看房的时候正好还有国内的亲戚过来，我是带他们一起去看。这些亲朋好友都在感慨，哎呀，这个澳洲的住宅环境啊真是不错啊，你看两层小洋楼，还有后面的院子，这个车库呢这个房主还给改成了工作间，然后还做了一个那个平台，上面还有遮阳的地方，然后再加上一些椅子呀等这些后院的装饰啊，就让感觉特别温馨。住在这儿呢真的是超级舒服。我卖了这么多自住房，我一下就断定啊，这种房子一定是将来啊能够升值，能够卖出高价的。所以说当时也没有犹豫啊，就买下这种房子了。另外呢，因为当时啊这个中介事业做得如日中天，这个收入啊非常棒，就压根儿没考虑太多。当时给我批下来贷款呢是100多万，然后我也是卯足劲儿啊，就照着100多万去买。这个房子呢是100万出头，然后当时贷款是贷了80%，对吧？那么后来呢，因为很多事情的变故，让我意识到一个特别特别重要的问题，就是你投资房的持有成本。那我们就来说说为什么这个投资房是失败的，我的经验教训又有哪些。首先刚才说到这个投资成本，当时买完房子呢是贷了80多万，那么大家可以想象80多万每个月要还多少贷款，那至少当时利息没有现在这么低啊，至少3,600-3,700的样子一个月，至少，对吧？然后租金是多少呢？当这套房子已经租到了当地最好的价位，一周大概500多澳币，那么一个月呢也就2,000多澳币，利息减去租金，每个月呢还要垫1,700多澳币，这还没算别的。但如果你要再算上市政厅的服务费、水的服务费、中介的管理费以及各项的修补费，一个月下来要还2,000多澳币，一年下来多少钱？3,000,000澳币啊！之后呢，因为我的变故啊，就想自己创业，再加上后来慢慢的疫情的出现，所以导致这个生活的收入上有些变化。这样的话呢，一年3万多澳币呢，它就是一种持有的成本增高和一种负担了。那么再说这个房子本身的增值，当时买房呢其实处于一个旺市的末尾阶段，所以买完房子两年之内呢，这个房子首先也没怎么涨，基本呢就是往里去添钱，眼看这房子其实是贬值了。贬值之后呢，其实你想一想，那未来10年20年那是肯定会增值的，但是问题就出在哪呢，就是即未来的10年20年这个持有成本是一个必须要去考虑的问题了。因此呢，通过这个投资房呢，我就意识到我当时啊真的是卖了太多特别好的自住房，所以导致自己当时那个思维呢就停留在像去找一个完美的自住房一样去找投资房。这个呢其实是大错特错的，因为投资房啊本身你是要把它看成一种商品，而并不是你自己的家，自己要去住的。所以说呢，这种商品未来的增值多少，包括呢你要等到增值之中的这些持有的成本，都是要仔细去考虑的。而且呢还要考虑到生活当中的变化会不会让这个持有成本成为你的一种负担。对，这些呢其实都是当时啊非常欠缺考虑的。那么后来呢，这个生活上的变化就是我去创业嘛，我也总结了一些这个投资房失败的教训，就是针对我自己而言的。首先呢，就是如果去买投资房呢，就是不管你当时的财力如何呢，尽量让你每月还款的利息啊，这个钱数跟你的租金啊不要差得太远。那要这么做呢，几方面，要么呢就是你买
房子稍微便宜一些，对吧？比如说像当初买些再远的地区，因为它毕竟是一个产品，不是你要住在那里，所以你无需考虑太多这个居住上的事情，只需要这房子不要太旧，不用每月放上太多维修费就可以。第二种呢，如果你非常要考虑这些位置啊，包括这种啊学校，包括居住环境，你一定要考虑的话呢，你可以在一开始买房的时候啊，这个先期的付款多付一些，贷款少一些，还是让你的贷款和你的这个每月啊这个租金啊不要差得太远，因为只有这么做的话呢，你这个投资房其实买了跟没买一样，就没有太多压力，扔在那儿让它增值就可以了。那么第三个呢，就是你要做的就是什么呢，如果你觉得还款压力太累的话，那你就想办法去努力工作或者是努力创业，去增加你的收入，这样的话呢一个月多还上一两千两三千其实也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当然了，在澳洲买房呢确实有很多门道，也有很多这种不同的信息和技巧，那么大家呢可以去到我的频道澳洲房地产篇呢去看一下，因为我里面呢讲了很多关于澳洲拍卖买房、私卖买房、中介的秘密、买房前准备些什么，都是一些特别实用的干货信息，肯定会对你在澳洲买房起到巨大的帮助作用。 OK， 今天先说这么多，但是啊千万不要走开，因为后面呢还有一个有意思的彩蛋，还有呢就是可以订阅上我的频道，因为以后呢还会有很多有意思的有信息的视频啊等着你。喜欢的话呢别忘了帮我转发这期视频，并且啊点个赞留个言，我们下期再见，拜拜。学渣的听力，听力测试开始，第一题。第二题。学霸的听力，听力测试开始，第一题。爱因斯坦是一位科学家。第二题。爱因斯坦五岁就开始对科学发生了兴趣。学神的听力，听力测试开始，第一题选 A， 第二题选 C。